最近有不明人士以假账号在脸书相关社群冒用花莲市立殡仪馆的名义，以月薪35000到48000或者是时薪450元不等来进行征财。对此，殡葬所所长陈伯兴9月1号上午也前往了轩辕派出所报案，提醒民众在网络求职的时候要小心谨慎，不要上当受骗。一号上午，花莲市殡葬所长陈伯兴拿着一叠文件走进花莲市轩辕派出所，因为近来竟然有不明人士以假账号在脸书相关社群冒用花莲市立殡仪馆名义，以月薪35000至48000元或时薪450元进行诈骗征财。因为我们最近有人冒用我们殡仪馆花莲社工所殡仪馆在征财，那我们有去做查证哈，那发现。应该是诈骗，100%诈骗，因为我们有假装是应征者去跟他加好友，然后他就直接叫我要加LINE群组。我们花莲市立殡仪馆呢，最近也收到了4-5通民众来电，或者是亲自到殡仪馆来询问工作的内容跟薪资，那我们有告诉他这都是诈骗的行为。那同时我们也告诉他说，如果公务机关要进行征财的话，一定会在我们的官方网站正式的刊登征财的讯息。近年来经济不景气，物价高涨，民众普遍生活不易，而现今多数人求职大多利用网络管道，因此诈骗集团常透过社群平台张贴征财讯息，标榜轻松、高薪、免经验等内容，吸引求职者们注意。而市公所也呼吁民众在求职前应收集应征公司资料，检视应征资讯真伪，并告知亲友面试地点，务必小心谨慎，以免落入陷阱。记者徐立勤，花莲市报道。